你录了是吧？录回去发我一份。干嘛？就开始大喘气了。紧张啊！我们不是做应该是不是该这个会要准备了。哎，喂，哇，他这万一我跳下去都拦不了我哎！这个就可以不要握我手，像变态一样。哎呀，人家穿着裙子啊，这样子很不友好啊。我还是有点恐怖的在。这就放心，我们掉下去不会死的。这种怎么不说话？我可以给你握一下呀。你还是握着吧，我感觉你握我没有安全感。手指出汗了，爽。还在放一丢丢。哇，这里我够不到杆子了，我的腿。哇，我可以放腿，我可以放下吗？不可以。真的好紧张哦。哇，好玩哎，好帅哦，快点到前面了。哇，这个前面会晃一下耶，就你松松发呀，很直啊。哇，就你看这里没有那个绳梯了，万一这里掉下去我们就死掉了哦。那你看我看前面那个杆子，好细一根哦，所以就不说话了。好吧，好高兴哦，舅舅，好新鲜，跳一些的奇妙感觉。舅舅，你回头看啊，看看侧面，等我坐外面了，浪费钱。那我看，一个。你挡住我，其实我不是很敢回头，我只敢侧头看。你侧下身子了，观众要看啊。哎，没拍到哎。哎，对，我再侧一点了，等会手机掉了。不行了。哇，这个树好漂亮，这个。好吧，我发现我还是很紧张，能花会变多哎，怎么办？不知道。哇，这个人到上面还没有完哦，我们这边还要再走一段啦。真的吗？高兴了，我回入解救了。那太好了，这样才不会跳下就。天哪，妈妈来不得害怕。还好我妈没有，你心脏都不会停跳吧？感觉那个要蹦出嗓子，哇，蝴蝶。一成就好了。可能做个来回。不要。没时间了，好可惜哦。我们等他们很久了。这个可以请我吃东西的吗？我现在开始摇晃。我能下去不？能请我吃东西的吗？这种开始摇晃喽。可以。说话算话哦，这就40块钱了。其实舅舅，你对我好一点，可以送你金子啦。对你不好吗？你都是爱之深恨之切啊，仅仅是爱你，看我怼别人吗？好吧。这熟人才这样子啊，舅舅。好吧。但是真的，你结婚要什么？啊。2888。四个8。28888。算了，没事，你尽力吧，把自己养活就好。应该可以8888的。有的当彩礼，彩礼是用这个词儿吗？继续说。加。彩礼啊。对啊，留着彩礼吧，就是什么时候给我写一个证明，我再结婚。应该是你先。你先。我就说我现在就这种差10岁了。我结不了的。也蛮有信心的。哇，这对我们离树好近，我们水塘可以送到那里吗？不能。搞得我一个人坐一辆车。不能的，一定要2个人的。这边是一个人，因为快没有人了。或者没有人陪，就需要一个人内负担起我的这个走。真是太有意思了，放松一点啊，就是我放首歌给你听。你不要拿出来，等一下掉下去，我不知道怎么把你捡回来。没事，妈妈说买新手机。你那些密码、那些资料重不重要的？发过了没关系。我这里好像不太害怕。应该没有太多。区10万字不要了。这里不害怕。为什么掉下去问题？不是啊，残啊，残废啊。这里我怕。掉下去之后我还要躺医院，就很恐怖，那么高就像刚刚那种，我这里会有点怂，你知道吗？我这种不怂啊，下面有地板的，看见路了。怎么动一下？看图看你。哦，多好玩呀！不会小应该是，还要捡东西啊。你可以在这里。我想埋尸地点。反正这里是跌不死啦。这里跌死了也不用去捡尸了，就在这里埋着就好了。啊，你跌不死，这个很矮，又没有2层。对啊，
半残了。每次前面就高我讲，好玩好玩。我觉得他们想说个安全带什么就不没有嘛，就是自己去了就好了。对呀、好像已经稳了。他把我的裤子给夹住了。可以。就是你看前面还有一层，我们还要翻越一个山头，两个山头，好值哦！我操，这票太值了吧？什么？我居然才19块钱，那也太值了吧？那也。你19吗？13吧。那更值了啊！我的天哪！我可以找这个时间给我来回做2趟。我的25啊。哇，真的，我就是38，好像最后的价格是。太值了，真的，要是有空他们还没回来，我来回做2趟，很值啊！天哪，从来没有，原来这个是他这一放的，太值了吧！这里我真的不害怕，有树。我怕。不是峡谷。我怕。死不了。你不要了。再抖了吗？我没抖啊，大机器抖。不要再抖了啊！这掉下去我不会死啊，我很害怕了。但是你说值啊，13块钱而已。这里可以，这个洞可以。你说怕我的心跳其实也没有变快啊，很放松，我虽然可以晃晃腿。我也可以晃腿啊。你看看你慢的跟什么一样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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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我好像是忘记一件事，忘记上了记忆鞋带了，算了，反正也不会掉。掉。就我今天不穿拖鞋。穿拖鞋我就没鞋了，拖鞋嘛。真的是，请勿跳车。现在跳下去不会死啊！每一个标识牌位都有一个惊人的故事。因为有人跳这，我这里我害怕。这里不会死吧？对啊，这里不会死啊，舅舅。这里有弹床，但是我想快点到树那里。这个是木板的，万一你够重可以把它砸穿的。都不说话。舅舅，我要低头看。哇，舅舅，片头，快片了，你观众要看的。哇，我的天哪，这也太漂亮了，好高，哇。哇，在这里好漂亮哦！不漂亮？你不给观众看吗？这样观众会很伤心的哎。不给。他们走快点，是不是能看到他们了？应该跟我们一个方向哦，应该是还要偏外一点。没可能给他走这条道啊！如果人家走这条道比较接近的话，谁会去买票啊？就爱刺激的人啊！我们做这个有没有可能不是为了节省物品，只是为了寻求刺激？我只是想拍给人家看，看一下能不能。我也给不了啊！我这个钉了在脖子里面。拿下来。拿下来，等一下下去了怎么办？捡啊捡啊捡！可以来找我了，我捡很便宜的哦。多少啊？优惠给你就5块钱吧，免费也行，让我练练手。好的，以后有片子就让你剪。你把这段发过来了，剪个家族片刀发我们家族球面啊！玻璃栈道一定要剪啦，好有意思嘞！这是什么地图？我们要到嘞，好像地图上面有写的从这个山里面看到的这个庙。什么仙庙呀？我忘了，反正是地图上面有写了。头发。哇，那个大哥很帅哦，那个大哥。哪个大哥？坐中间。哪个大哥？黄色帽子这个大哥。还打电话嘞。好帅哦！早知道我也带一个蓝牙。装逼。6000哦，2800而已，当初买的。是买个头戴式耳机吗？对啊，就是头戴式啊 ，Beats 的那个鼻子。有线的那种，有没有推荐吗？有线的。喜欢有线，不喜欢蓝牙。三角啊，三角那个听音乐挺好听的。不要听音乐，打游戏有没有？打游戏随便上网买就行啊。哦，那样子听不到脚步嘞。我上淘帮你找，或者这里会缠的比较多一点点。你要是头着叉的话，其实也能死。解开跳这。不用解，我直接蹲下来，然后用力晃荡2下。这里可以抓住树枝啊，应该没这么快就下坠的、啊。有树缓冲那个也还好，没有那么高。那就没有意思了，我是来看山峰，想看刚刚那样子。哇，舅舅你回头看好漂亮。我不回啊，还可以啊，挺漂亮的哦。走那个哎。走哪里啊？那个桥。那个悬空的那个桥。哇哦。走那个。那个不是更恐怖吗？完蛋了，怎么办？好吧，好像这个更恐怖一点，就哪个更恐怖？那个。为什么？那个好像不会晃的。我给妈妈打电话，我要看他们，我要听他们声音。录在里面是不是？剪片了，我光录个声音其实也很有意思呀。让妈妈给我录视频。那到了，我舅舅。到了就安全了。你看停运了，没有人了。哎，好吧，这13块钱真的很赚哎。妈呀，这也太赚了。25我觉得也合理，其实我觉得30几也可以了。其实40块钱也能接受啊。天哪，还好我还没成年。
算一算日子，还不到1个月，20几天，不到20了吧，10几天就成年了耶。成年你就惨了，你妈多收票价了。不是啊，你就要推我学车了是不是？推你学车，然后攒你的零用钱，或者叫你出去工作啊。攒我的零用钱？就是给你钱啊，不会给了吧？18岁。为什么不给？我要上学了。好吧，你大学生也可以啊，应该。大学生应该可以吧？学生票啊，大学生也是学生啊。但是我不一定能考上大学哦，那就没有了。大专啊？大专好像我看那个没写啊。大专应该也是学生吧？不知道吧？啊，气球上岸了。我感觉我考的还算了，我说感觉是我高中考的最差的一次试。啊？你高考考了最差一次？感觉手感不是特别好。那你等一下过了几天以后，你妈知道了怎么办？她一直都知道啊，我们俩都没打算我能考上大学。好吧。美女，换个小打开。美女，换个小。来，看我镜头。哎，好可以的。正好这样拍的好看，可以留下来。对，我就讲了。为什么？很正啊，很正啊。这里我想洗手，我想买手铁锈味。来，这边有照片，再来看一下照片。你要看吗？来，这边要不要？纸质版、电子版都有的，要不要来一张？这件还有电子版传到你们手机的，好看我也不会买。要不要？你要不？它是10块钱，我就勉强拍的很好看，我能接受。25。这个啊，25。过来看一下照片，帅哥，你们这些在。